再看到吉安乡立幼儿园是为了要帮助大班的学童能够顺利接轨国小的生活，那么特别举办幼小衔接活动，乡长游淑珍是亲自陪同大班的幼生前往吉安国小，实际的入班体验国小一年级的课程，希望透过系列课程的安排，让吉幼的小朋友能提早熟悉国小课堂作息以及校园的环境，降低对未知生活的不安感。吉安国小热舞社以活力动感的舞蹈欢迎未来的小一新生，小朋友们目不转睛看着学姐们精彩的表演，也感到非常的开心。这是吉安乡立幼儿园为了让即将毕业的大班小朋友可以顺利进入国小生活所安排的衔接教育体验活动。从吉安乡幼到吉安国小是一个学习的成长阶段，也是幼小衔接非常重要的体验，让我们的孩子提早知道上了国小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怎么样来适应学习。国民教育承担的很重要的学习环块，我们相信准备好了，让孩子有更多的自信心迈向学习之路。所以今天让孩子提早适应国小生活，跟着哥哥姐姐来到了不一样的教室，也没有点心吃了，这样的一个克服跟心理的预先准备，我相信可以让孩子更加勇敢地迈向成长学习的阶段。有别于幼儿园是以游戏学习和小组讨论的教学模式，国小生活将没有点心以及午休睡蛋，上课的内容更是增加难度与强度，这对幼儿园大班学生来讲是一项成长的挑战。乡长游淑珍希望可以透过幼小衔接课程，帮助孩子们提早适应国小生活，增添自信心，也迈向往后全新阶段的学习成长之路。谢瑞慧吉安乡报道。